森林中女人正在疯狂地逃跑，因为在她身后有一个拿镰刀的屠夫在追杀她。突然，女人在惊慌失措中摔倒在地。此时，屠夫向她步步逼近。就在屠夫想解决她时，突然又一个屠夫冒了出来，两人便扭打在了一起。原来两屠夫都是为了争夺眼前的猎物。最终手持镰刀的屠夫还是没能打过面具屠夫，最后镰刀屠夫再次领了盒饭，而面具屠夫顺利地抱着自己的战利品消失在了这片森林里。这也是一场森林大逃亡的游戏，只要不幸被抓来的女人就会在他们身体里植入摄像头，随后将他们扔在森林里，并与屠夫玩猫捉老鼠的杀戮游戏。游戏的最终也只能有一个人活下来，而其他人全的在森林中陪葬。这些人所经历的画面还将会被神秘组织录制下来，并再卖给有名的富人欣赏。而就在刚刚，小美和黑妹是最要好的闺蜜，可两人因为一些小事吵了一架，最后两人不得不分道扬镳。但小美没走一会儿，黑妹的呼喊声吸引了她的注意。当她转身查看时，黑妹已经消失在身后。小美紧张地四处查看，却怎么也没找到黑妹的身影。就在这时，她看到黑妹被抓了起来，而此时的小美也被人绑了起来。当小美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却被关在一个箱子里，而关押她的箱子却被摆放在一望无际的森林里。此时的女人是叫天天不应，叫弟弟不灵。终于她打开了箱子的盖子，从箱子里爬了出来。这时的她已经感到无比的绝望，因为周围除了树木根本什么也没有，而身体也非常不适，眼睛感觉到无比的疼痛。当用手摸上去，竟还残留着大量的血液。小美非常疑惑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？随后她还来不及多想，只想早点逃离这鬼地方。她疯狂地在森林狂跑，可这一望无际的森林让她根本找不到出去的路。就在女人绝望时，一只手从身后捂住了她的嘴。此时两个女人出现在眼前，女人让小美不要发出声音，因为附近有恐怖的屠夫。几人经过短暂的了解，原来黄衣女孩名叫洛西，而另一位也是她刚碰见的金发妹。几人都是同时被抓来的试验品，为了能够逃出去，几人也只能结伴同行。他们来到一个箱子边，想通过箱子看能不能找到一些可以用的东西，可里面什么能用的东西都没有。突然，小美的头疼病发作了，脑袋里竟出现另外一个画面，她看到一个手拿斧头的屠夫正在森林里搜寻着其他猎物。接着小美在头疼中晕了过去，可当她再醒来时，眼前只剩下了洛西，而刚才的金发妹由于等不了发病的小美，自己便离开了这里。此时小美与洛西的商量，两人正讨论如何从这里逃出去。可就在这时，一旁竟出现一个屠夫的身影，两人迅速躲在箱子后面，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，因为他俩害怕屠夫发现自己。但屠夫还是走了过来，眼看屠夫就要发现两人，聪明的洛西立马使用声东击西的办法，他利用一根木棍迅速扔到了一旁。此时木棍成功引起了屠夫的注意，可就在这关键时刻，小美的头疼病竟然又发作了。不管洛西如何呼喊，小美也一直没有反应。为了自身的安危，洛西只能选择抛弃小美，独自打算离开这里。可他在逃跑的过程中，还是让屠夫给发现了，于是屠夫也跟着追了上去。为了逃命，洛西只能拼命狂跑，但屠夫就喜欢这种狩猎的感觉，只要猎物跑得越快，他就会越兴奋。接着屠夫直接将斧头扔了出去，还好洛西躲避及时，斧头不偏不倚砸到了树上。女人立马拔下斧头，想利用斧头解决掉屠夫，可屠夫一把夺下斧头，并直接掐住女人的脖子。女人始终没有屠夫力气大，屠夫迅速利用斧头直接让洛西面目全非，并让她立马领了盒饭。而这残忍的画面被小美全尽收眼底，因为她在发病中竟又看到了屠夫的视角。随后小美清醒了过来，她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可以看到屠夫那边的画面。此时她还是不敢想太多，只能继续逃跑。这次小美学聪明了，她一心向刚才没有跑过的方向逃跑，终于在关键时刻，她跑出了一望无际的森林。看到一片寸草不生的荒漠，小美来到一片空地，刚想逃离这里，可附近的警报器就发出一种刺耳的声音，而这种声音还会让她的身体出现一种撕心裂肺的疼痛。可只要她返回报警器的圈内，周围的报警器立马就不叫了。原来这些报警器就是为了防止猎物逃出圈外，也就是说所有的猎物只能在报警器以内活动，它们方可得到安全。此时的小美根本想不到任何逃离这里的办法，就在她一筹莫展时，突然一个女人大喊大叫地跑了过来，身后并还追着一个屠夫。屠夫见一直追不上女人，便直接将斧头向女人扔了过去。
女人被击倒后，可怕的一幕发生了，屠夫竟在向小美招手问好，这可将小美搞懵了，她立马也做了一个回应的手势。此时逃跑的花裙女竟还没挂掉，她苦苦哀求屠夫放过自己，可追到的猎物，屠夫怎么能轻易的放过她？就在斧头屠夫打算动手时，